站立有八个哈，站立有八个啊，剩下呢有小朋友的哈，麻烦抱一下啊，抱一下，让有多个位置让人家坐哦，多一下的让位置让人家坐，谢谢配合。本频道是由美味无负担的食品品牌早雪屋赞助拍摄哦。如果您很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频道，然后按赞加分享哦。您的订阅是我继续创作动力的来源，感谢哦。四三二一。行车安全，每个车厢都有紧急按钮，每个车厢都有紧急按钮，在特殊状况之下才能按下。我们司机大哥才会停下来。车这边不要动你的头、你的手，甚至车外，以免发生意外。不要站在椅子上，以免发生跌倒。请勿攀爬车厢，请勿攀爬车厢。火车尚未平稳时，请勿上下车。火车尚未平稳时，请勿上下车。不要任意打开车门，不要任意打开车门。每个车厢都有垃圾桶，每个车厢都有垃圾桶。请将你不要的垃圾或别的东西，请丢入垃圾桶，请勿丢出车外。谢谢大家。我们以火车头为主，大火车头的左边呢是我们车辆展示区，整个车辆展示区的解说牌。等一下，后面车辆接下来走一走，看一下。在我们的左边呢是我们的生态池，里面养了许多的鲤鱼，还有可以折腰。在我们左前方呢是我们高功能的草原，里面有七十二区，有高峰，有溜滑梯，有跳跳板，还有莲花池。在我们的左边呢是我们的烤肉区，一家烤肉万家香，可以容纳三四百人，欢迎跟我们西湖堂堂预约。在这边，等一下我们火车要经过漳水的平交道。在这边，等一下挥挥我们的双手，向两旁的司机先生说声谢谢你的让我们先通过，以及我们的辛苦的工作人员。好，在这边我们向不向？回去距离现在走星光大道，向不向？向哈、哦！我们那是最佳哪里主角，对不对？最好给我们自己鼓鼓掌一下，哎，坐小火车好不好玩？好玩了、哦、哈！要可以到明星，就可以走星光大道啊、哦！好，现在小火车的行程呢，是从西湖站出发，经过田园乡村，横跨浊水溪桥。南北转回到西向的 S 型的绿色铁路，里程有3.5公里，来回7公里，时间上面是大约是25分，来回50分钟。在我们火车的两旁呢，可以看到我们的西湖的农作物，我们西湖呢都有韭菜花，有天葱，有芋头，有高丽菜，还有花野菜。还有我们上面可以看到我们各种的水果，有龙眼花，还有芒果，还有我们桑葚，还可以看到我们的第一期的水稻。那在那边。在我们在酒坛，他的假币从那个外卖上淘，所以他们有一个感恩的心，饮水思源。好了，在我们火车的左右两旁呢，可以看到我们的大红花，那是我们的朱菊。朱菊呢是马来西亚的国花，也是冲绳的鲜花，也是夏威夷的州花。好了，在我们火车头的左边呢，可以看到一片绿油油的，那就是我们的菇菜花、韭菜花。菇菜花呢，它有绿色的竹子味，欢迎人司机都可以采收。所以呢，我们司机呢可以泡茶，我们商家美食区呢来去采来帮菇菜花。有啥物事来到站，大家咪是出去参加帮助赛会咧，因为迄阵是当落水上水的时阵哦，所以咧，我们这些人咧，伊就家己到林德高雄河咧，哦，去我们古菜街帮助赛会，所以咧，我们古菜会咧，会当炒龙，会当炒花枝。咱的夏秋坪哈，咱的右手边哈，可以看到黑色的网子围着，上面有绿色的叶子，那是我们的当地有名的飓风葡萄。白色远远看过去有白色的房子覆盖着，那是我们的温室的葡萄。我们看到两种栽种法，这次各位所看到一种是路边的，另外一种是温室的。我们看到呢，今天可以采收两次，第一次呢在我们的夏天，夏天呢它必须要150天，时间上面在5月跟6月，5月跟6月葡萄呢是最好的时节，而且两周末。啊，第二次呢，在我们的冬天，冬天呢，它必须要120天，时间上呢在12月跟1月，所以冬天它的野力呢会比较强，吃起来呢酸中带甜，甜中带酸，所以葡萄呢可以做成葡萄汁、葡萄酒还有葡萄干。我们西湖所在的葡萄呢，是我们彰化县是排行第一的，我们西湖呢位于我们彰化县呢也是地理中心点，我们北边呢是我们五原乡，我们东边呢是我们园林市，那西边呢是我们二林镇。现在我们火车已经在慢慢来到我们的双河桥，双河桥。好，来，
位置在我们的右手边呢，可以看到我们的一粒黄黄的那是什么水果呢？它是甜橙啊。刚刚好自己讲到一个番茄壳，当然甜橙的时候呢，大家再来买一点甜橙哈。来，在我们的右手边呢，可以看到我们的高丽菜园哈，对，在您。好，在这边我们今天所做的这一台叫做五分火车，为什么会叫五分火车呢？是我们火车开五分钟还是五个车厢呢？就不是哈，它为什么会叫五分火车呢？来，在这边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右手边哈，可以看到两只铁轨。来，我们火车行驶的铁路的轨距，它的铺设的宽度是采用国际标准的143.5公分，那么大约的一半是76.2公分，所以呢，以前的这一半就叫五分。所以我们的五分火车就是这样来的。目前呢，在我们台湾呢最常见的三种火车，就是刚才所说的这一台五分火车。那第二种呢是我们的台铁，我们台铁呢它是用106.7公分，所以我们呢叫它七分火车。那第三种呢就是我们台湾最快的火车，是什么火车呢？就是我们的高铁啊。高铁呢它是采用国际标准的143.5公分，所以我们呢叫它十分火车。好，阿里山的山顶游乐园区的火车呢，跟我们的台糖的五分火车呢，都是一样的啊，都是五分的。阿里山的火车呢，以前是在凤山的，我们台糖呢，以前是在甘蔗的，现在呢，都不是这边了都在油份了啊。我们台糖的五分火车呢，所在的甘蔗是红甘蔗是白甘蔗？当然是白甘蔗啊。我们台甘蔗的所在的地区呢，在我们的彰化县、云林县、嘉义县还有台南县这个四个地区。我们台甘蔗的品种呢，是以 RO70号跟16号，其中呢是以 RO70号呢占54%。所以我们台甘蔗呢有两种栽种法，第一种就是黄金栽种的，要18个月后才能采收；另外一种呢，就是把我们的白甘蔗的头留下来的，要12个月后才能采收。所以我们的采收期呢有4个月啊，有4个月。在我们火车的左右两旁呢，可以看到我们的青葱哦。我们市民所种的青葱呢，请文昌。看到我们的标配朋友把文昌买通，请到下面那个文昌哦。文昌呢，请问朋友说种植的面积呢？好，我来画一下啊，好，我来画一下。好，我来继续介绍我们的永丰火车站哦。我们的永丰火车站呢，创立于民国10年哦，将近快100多岁了哦。在早期的时候呢，公路运输不发达，全靠我们台糖公司来运输工作。在早期的时候呢，在我们的彰化县内呢，有500公里的五分火车，平均100个的五分火车站。在民国41年的时候呢，我们台糖公司呢，就成立了南北线，从台中到屏东，从台中的糖厂到彰化糖厂，经过西螺大桥，一直到屏东，大约里程呢有264公里。后来呢，因为公路运输发达了在民国62年的时候呢，我们停止了我们的五分火车的运输工作。在民国68年的时候呢，我们拆除我们西螺大桥上的五分火车铁路。我们的五分火车站呢，在民国99年的时候呢，就升入了我们历史建筑博物馆啊，它还保留了我们的砖铁工作，还保留了我们日治时代的建筑物。所以呢，各位观众朋友有空的话呢，可以去参观一下我们的五分火车站。我们的五分火车站沿路上面可以看到我们的白甘蔗、还有巴西甘蔗、还有红甘蔗啊，还有给到小朋友一个户外的教学。我们火车呢，左右两旁呢，可以看到我们温室的葡萄啊，可以看到一串一串的葡萄成熟时。好，等一下呢，我们的火车呢会带大家来过桥。要过这桥呢，以前叫左水溪，现在叫东螺溪。在我们东螺溪上呢，可以看到许多的野生的水鸟和水鸭。在我们东螺溪河畔呢，可以看到我们漂亮的鸳鸯会干。它紫大灰啊，还可以看到我们的春葛花、日月春，还有向日葵。那是两个爱心的爸爸啊。好，我们先为了绿化我们东螺溪的环境啊。看到我们呢有戴绿帽的啊，它是种的是什么蔬菜呢？是丝瓜还是苦瓜呢？大家来开箱看它种的是苦瓜啊，花龟啊。来，在我们的右手边呢，可以看到红木棉花道啊，那里也是我们西湖镇的绿色隧道啊，也是我们铁路迷最喜欢拍照的地点。好，现在我们火车呢要带大家来过桥喽，要戴帽子的，请把你的帽子压紧，手机请你拿好，各种物品请你拿好，不然带到东螺溪是没办法帮你们捡回来的。
有20个人才可以开车，那没有20个人，你要补到有二
20个人才有开支，所以没有天天来开哈。啊，对的，那位家，早收起来。对，拢叫五分那位家。啊，对对对，对五分那位家，偷溜甘蔗，甘蔗做成的甜糕糕，食到嘴气拢感觉无欢喜。为了偷溜甘蔗，叫工作个两去流口在人迄个破地里。哇，所以最近阿公阿妈是真怀念的啦吼。啊，所以今日因面面来坐到咱的五分那位家，哎，准备看甘蔗哩吼。哎，歹势嘞，甘蔗即摆拢分布伫台南的土地，恁两边资源的土地，哎，所以拢面那吼，过来甲分享了啊，这里吼正甘蔗。啊，因兜的经济快啦吼，啊，所以吼，这个吼，甘蔗爱种甲一年，甲会当收成，即摆拢种一寡当季的时令菜，咱就记得伊大家坐火车，哇，迄个家庭主妇拢知影，啊嘛，咱这两边底无嘛有餐会，他们哎，料理欠他们分餐，再来伫咱当地的吼，你看有所见的吼，哎，时令菜，啊有咱的啊这个冬绿菜，啊有咱的花椰菜，啊嘛有咱这个上好食，男士朋友啊，每天啊可以来吃的韭菜花，这个韭菜花啊叫做绿色植物的龟乳汤，炒个蛋，炒个鱼蛋，非常的好吃，啊，所以这吼天天采。才有钱花的韭菜花，但是拢大约爱吃酱风味的，爱用青干的吼，来办嘞。啊，这个韭菜花，啊，这个韭菜花，哎，炒两炒鱼蛋，是阮从化县吼，哎，风味足出名的鱼蛋嘞，哎，土鸡啊，两公克的嘞，啊，所以较补啦吼，哎，食这土鸡啊，两较补啊的啦吼。啊，哎，今日来个朋友吼，你若有机会啦吼，哎，咱去早时咧就开车头有感觉，啊，若有机会，换你来加骑头大车吼，来个开车比赛，马拉松比赛，碳水跑得快，所以今日这边左边备了两条安装好不好？这两条安装是铁蛋，你是带伊来只追火车呢，开设火车呢，啊，所以。两边树木都是来管建筑型的哈，啊，建在地方，哇，这个哈、哦、开始要发出叶子出来的，那这个叫做豆树哈，哦，这个是含无害值的，啊，就是咱今次拢讲麻灰啦，哦，麻灰就是无害值，就是咱做上网内购的啦，哦，哦，啊，两个贵宾，今日就咱两位请了，咱哦，给咱讲台湾抗震四十天，天哦，抗震上大天呢，啊，这个叫做六江南的关规来建筑的，这个关规建筑叫抗震上面八抗二年啊，啊，他是跟这个朱雪荣老先生，啊，咱前来一位的董事长金正宇的妈妈哦来建筑的，哇，你看。今天哈、哦，昨天来高温30度啊、哦，今天给变暖啊，在咱这里啊提醒啊，你看在这边的话，风势比较大，好在我们大家都有戴口罩哈，啊，所以吹得在吹得嘞，哎，这里看你要买点米哈，哎，我听他们不会太贵点哈，哦，来看人家哈，哎，帮我们看看哈，来，那你别走啊，你要不要带着你们家来采果的呢？哎，不是啊，采青菜了，来，哇，今个几天。一支鞭啦吼，一支鞭就爱20块啦，啊，啊，所以才这么了，家己练翻的吼，一支也等于两个20块，啊，那这边前面啊，今天他有开放这个采这个高丽菜，等一下你们也可以来采哦，吼，啊，这个哈，一颗才啊，好大颗才20块，啊，这个哈，这么点香草的吼，香草的吼。别走了，不要去来，今天为了给贵天鹅舞啊，看大朋友想要，你来找看看啊，看到我们的大白鹅，你就可以看到这个高丽菜园哦。这几天的观光就来到这边了哦，啊，那这边也来个等酒哈，啊，咱好风景的回家哈，咱、啊、小火车这么好玩哦，然后我们转型之后，大家讲，哎、欸，咱要回家了，来坐火车吃第二边哈，好、哦、吧，今天吃第二边。天天总结的第二篇啊，阮厝啊吼，我天来就讲销售文化的一件吼，所以人讲行业上好的公司，第二号叫卖店吼。啊，咱台糖啊，伊咱讲卖店即摆叫哦，当做第一名啦吼。啊，所以来个人家特别爱食第二篇以外，啊，阮妈妈哎嘛都怀疑咩咧，伊那时代咧叫火车，啊，我讲好多诶，这个甘蔗糖吼，啊，甘蔗糖即摆吼，咱讲砂糖啊、阿仙糖吼，啊，即摆台糖拢加工过，啊，本地就叫甘蔗糖，啊，依靠甘蔗来签方，啊，顶多伫咱的10-15度吼，所以顶多哪个用糖，今日来吃都台糖。啊，你唔想讲坐火车要来买羊尾味素呢？啊，因为我都便宜投诉，但是哈，啊，这个比咱家已经进驻17年啊，啊，从现在开始18年的哈，啊，有这个糖厂方支持出来，啊，你若要来煮一道啦，按照咱家炒地哦，接下来哦，啊，是咱这个乌糖粉，啊，小姐生日前，啊，粉水来恁排单可以会排到的哈，大约3包或者100块，啊，所以恁到老粉这个乌糖哦，一定爱来个客，因为这哈老牌老字号啦，老牌老字号，啊，这个咱的这边专工坐火车就是要来炸这个乌糖粉哈，啊，3包100块，小不短花啦啊。哦，阿来这边今日来个家吼，咱是咱这个山庄吼，沙盘是泥塑古的景，人做的拢无同款哦。但是来个人家，大家一旦开始的就是韭菜花啊，伫那个正新的地方，哇，这个水沟吼，哎，每天大家吼，农民啊，吃到最大的那韭菜沟吼，采韭菜花啊，在那个地方，哎，很有机会吼，哎，恁兜吼，哎，那大一做产吼，头前细产多个面吼，你后前会较兴旺哦。咱有当吼来阮家做产做事，他家己做产做辛苦，即卖少年拢来做产。咱现在来有一次工地哈，哎、欸，我们哈，我这里即将来进入糖厂的园区。那我们园区有这个20几甲的土地啊，你的规划多的。啊，那个对面来20几甲土地哈，你以后有机会要找到咱的亲戚哦，找来阮家哈，坐这个小火车啊，那个水头所在哦，你头可以望上来，好、啊，望上左脚的天空就可以看到我们的101岛天空。这边岛有四个风车观光，会给咱的行山夜人，也当时的咱糖厂一定的注意。这边岛就在啊，
品就是吼，咱会安尼有火车，咱会顺着咱这个沿岸吼来出口，吼，带咱这个出口吼，咱沿岸家就是咱的吼自行的工厂，咱有机会，咱来甲这个客户分享，咱就是把这个沿岸吼，这是阮今仔吼啊正宝吼上关的地标吼。好，来，那这就是台火车七公里，渐渐就要来进入客户分享啊，那这个时阵，咱就先听着咱响亮的鸣笛声吼，咱就要来吼随着火车进入西湖广场，也听着咱的贵宾来，大家来做一个手部运动。运动就较麻烦点啊！吼，啊，你去运动，往哪减细个？啊，咱两边的车辆挥挥手，哇，袂输咱的中正海洋来，啊，你讲这是吧？挥挥手，啊，对吧？啊，咱两边的车辆挥挥手，谢谢，让两车辆都停下来。那我们快乐的进入园区，来离我们可以再靠近一点，哎，微笑岛场地来迎香的，我们101聚焦的老烟囱啊，所以这个烟囱之下就是制糖的工厂，等一下我们就是要顺着这只老烟囱喽。好嘞，好嘞，来贵宾，也来到这里很庆贺一下，期待哈啊，进站的时候一边开用嘛啊，再开用料对吧？啊，可以做一个亲子啊草原。那、我们来到这个园区的话啊，我们都开放了向我们的村边人啊到来，你看开着淡淡的香味的树木叫做可怜阿秋啊，你看有这个味道也开花了哈。好，来，那我们的火车已经到站了。那你大朋友、小朋友，哎，咱各位旅客，火车一定要来到站吗？啊，今天你坐着咱这台火车，真正是跟高铁、捷运的不一样哦。啊，火车要到站啊，咱啊各位旅客，莫忘记你别人的行李，你老爹菜买水果的，哎，请你要记得带回去。啊，那忘记带回去，我们感谢你喽。哎，我们晚餐可以加菜的哦。啊，再爱给你，来贵重的物件，咱啊，这里会给这招财水果，爱你一定可以的你哈。当然，那个这里开门，哎，我这个两刀都好像长哦。啊，你那像两千块水，我压力都是老牌老字号。哎，是咱的旧居民台糖产品的展示馆，听到天猫的梦了冇？三包100块，迷迷迷，糖糖糖，水水水，你哪煮的刀哦？真的是非常怀念的味道哦。再来看人家，哎，我们家高山吗？人家最好的咱的贵宾，哪个在台糖？给咱们吃滴滴，吃个身体健康，吃饱了以后，你小朋友吃了袂老肥，吃滴滴，给咱们家庭健康，接落去，吃着了滴，盖滴个好人缘好厝边，吃着了滴，和咱的帅哥美女对过来个拼相思，来吃着了滴，给咱们的万事哎顺心，祝您身体健康，给咱们的大赚钱。来聚会当中，咱回家高山的时阵，麻烦麻烦您哦，回家。啊，这个圈圈哎，要拉起来，门广开开才可以下车。那我们这个不是电动门，是自动门，要对，麻烦您自动进行开门。好，来，谢谢我们的酒精哦，来各位这边老朋友，记得我们酒杯记得不能倒下。